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7月30号。我们今天早晨呢，一大早起来就看到了台湾传过来的消息，就是前总统李登辉先生呢，他呢在昨天晚上已经去世了，他享年呢98岁，那么当然已经是高寿了。李登辉总统呢，是对台湾民主呢是一个非常有贡献的人物。他这个人呢，在台湾政界呢从政呢多年。他1978年呢就担任过台北市的市长，1981年担任过台湾省政府的主席，84年呢就任中华民国的副总统。那么到88年蒋经国去世以后，他接任了蒋经国总统的这个职位。到1996年正式台湾开始选举，他成为民选的台湾的第一任总统。实际上也就是整个中华民族，就是中国人啊投票选举的第一个由全民一人一票选举出来的总统，就是李登辉。曾经呢，国民党呢在抗战胜利之后，1947年17宪法通过之后，那么当时呢在南京呢搞过一个民选的选举。那么当时的这个总统、副总统的选举呢，他还不是老百姓一人一票直接民选，他是国民大会投票选举的，还是间接选举。所以说呢，李登辉是标标准准的，是台湾人民一人一票选举出来的华人世界里面的第一个民选的总统。所以说李登辉是非常了不起。李登辉是美国康奈尔大学的博士。他和曾经刺杀蒋经国的这个黄文雄呢，他们俩都是康奈尔大学的校友。那么李登辉主政了台湾一共有12年，他通过6次修宪完成了台湾的叫做不流血的宁静的革命，带领台湾呢从威权政治完全转型为民主国家。所以说李登辉对台湾的民主转型做过极大的贡献。大家一定要看像李登辉这个年龄的人物啊，因为你看他去世的时候已经98岁，也就是他是上一个世纪20年代出生的。上个世纪20年代出生的，在中国政坛上面赫赫有名的人物有好几个，不光是李登辉。比方说中国曾经国家的主席叫江泽民，他也是1926年出生的，李登辉是1923年出生的。原来新加坡这个开国的这个领导人叫李光耀，李光耀和李登辉是一个年龄，都是1923年出生的，他们都是华裔的政治人物。但是只有李登辉一个人，他最终本人是脱胎换骨的。就是李登辉这个人，他整个一生啊，是经历过共产党、国民党几种体制的转换，他自己在这个里面做了认真的思考以后，最终选择了民主制度。李登辉年轻的时候受到共产主义的洗脑，追随这个共产主义，他曾经也加入过中国共产党，但是时间很短了，加入共产党时间不长，他就退党了，因为他知道共产党是很邪恶的，不可能跟着共产党走。那么后来他也加入过国民党，所以说对于李登辉这么一个历史人物，既加入过共产党，又加入过国民党，最终能够脱胎换骨，把台湾形成一个完全的民主转型，成为台湾民选的总统，这个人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是他在蒋经国先生放弃台湾继续走专制道路以后，然后他继承了蒋经国的这个思想，他把台湾从专制制度转变为什么？转变为民主制度。所以说他实际上是台湾民主制度的一个实践者，让台湾从专制集权走向民主，把台湾从过去的一个国际孤儿变成了一个民主典范。今天台湾已经被美国称为是自由世界的一座灯塔，所以说整个自由世界全球的民主发达国家都善待台湾，在这个里面可以讲李登辉本人做出的贡献是很大的。所以说台湾人民会感谢李登辉，全体华人只要那些爱好民主的追随自由光明的人也会感谢李登辉的。所以说这就是李登辉他对民主做出的贡献。他今天已经长寿到98岁高龄这个年龄，最终离开了这个世界，但是他给这个世界留下了丰富的宝贵的政治财富。所以说我们对李登辉先生的去世表示我们深深的哀悼。好，谈今天呢正式的话题。今天的正式话题就是美国从昨天正式宣布从德国撤军1/3，而且把美军驻欧洲驻防的司令部呢从德国呢把它转移到比利时。美国国防部长埃斯珀礼拜三，也就是昨天，他正式宣布，美国将从德国撤走12000名美军士兵，美国的欧洲总部从德国迁往比利时。埃斯珀表示，整个这次撤军计划是欧洲的这个战略需要。但实际上，川普总统他有过一个讲话的，川普总统就明确表示，从德国部分撤军，撤掉一部分，是因为德国拒不交纳北约的经费，也就是美国没有可能在你德国不交钱，然后免费一直来帮助你，来驻扎在你德国，保护你德国。所以说，美国多次在警告默克尔以后，默克尔根本就不理睬美国对他的警告，因此美国今天已经做出了正式的决定。可以讲，美国本次对德国的这个裁军和撤出部队，对德国的经济和战略都会造成一个重大的打击。
这是美国在2战之后一直驻扎在德国的最大的一次撤军。那么这一次美国为什么要撤军？这是默克尔长年以来他投靠俄罗斯，而忽视北约对他的保卫力量，他一直不交纳北约的经费，而北约大量的部队驻扎在德国，保卫的德国都是美国人和美国纳税人在买单。在这种情况下，川普总统多次警告默克尔以后，默克尔不理睬，所以说美国就做出这个决定。因为美国的军事布局呢，随着世界的主要敌人的改变呢，它也必然要改变。过去呢，美国呢主要是要防俄罗斯，所以说在德国驻军呢，主要是防着前苏联呢有可能对欧洲造成的各种威胁。随着前苏联的解体，前苏联本来这个庞大的共产帝国已经裂分到很多国家，那么保留下来的这个俄罗斯呢，俄罗斯对欧洲的这个威胁呢，已经呢大大下降，已经很有限。但是呢，美国对于欧洲的保护，对德国的保护一直没有松懈过。尽管俄罗斯对欧洲，尤其对德国的威胁呢，不像过去呢那么重要了。但是美国它一直没有松懈，而且大量的驻扎到那么多士兵，每年要花费很高的这个军费。按照北约的协定，德国是应当交纳他自己国家整个 GDP 的2%，作为驻德北约部队的这个军费。但是默克尔一直不交，已经很多年拖都不交了。到了这时候，川普就跟默克尔翻脸了。川普翻脸之前，川普是有步骤的。可以讲，俄罗斯他一直强调他自己只是地区的领袖，他没有像习近平一样要做全球的领袖，要做世界的领袖。所以说呢，俄罗斯也就是说，你们美国呢没有必要呢重兵把守德国，因为呢俄罗斯没有呢侵犯德国的这个必要。默克尔也完全明白，俄罗斯实际上对德国没有什么威胁，因为俄罗斯没有什么威胁嘛，所以呢，他对美国对他的警告呢，也就根本不在乎。他一直赖着人家北约的经费，赖北约的经费就是赖美国驻扎军队的经费嘛，因为北约完全都是美国的军队在保卫欧洲嘛。所以说，川普在德国、在欧洲，他撤军之前，他实际上跟普京是做了一个交易，也就是跟普京结成一个临时的结盟。这个临时的结盟，他们主要是要对抗中共。那么对抗中共，美国一贯的办法就是，当年要对抗苏联的时候，美国是拉拢中共来对抗前苏联，现在美国当然是拉拢俄国来对付中共。俄罗斯显然要报当年苏联解体的一箭之仇。所以从目前来讲，美国呢，他只希望呢，就你俄罗斯，我们也不要你做什么，我们所谓的结盟根本不存在，你和我成为盟军，共同来制裁或者打击中共。我只要你俄罗斯不卖高科技的各种武器给中共就行了。如果你普京呢，确实想通过卖武器来盈利，因为俄罗斯的经济很差嘛，只能靠他自己一些先进武器卖出去以后，靠武器来赚钱。那么美国就告诉他，你这个武器可以卖给印度，印度现在很需要这种先进的高科技的武器，而且印度不差钱。你担心什么呢？印度的钱都是亚投行贷给他，印度要钱了，亚投行就贷。中共呢，就是这种拉猪赔。印度人跟他打了以后，他还给人家印度送钱，印度拿到这个钱以后，就买了俄罗斯的武器，回头以后呢，装备好了以后，准备攻打你中共，就是这么简单嘛。所以说，美国就希望你俄罗斯，你要武器一定要卖，要靠武器上赚钱，你就卖给印度，印度不差钱，因为中共会贷给他。所以说，美国就这么去做的。普京乐得个高兴啊！这个武器卖谁不是卖啊？不就是赚钱吗？而且卖给印度，可以讲对普京来讲是一石二鸟，又结盟了美国，又卖掉了武器。普京明确告诉川普，俄中没有任何军事同盟计划，也没有任何结盟的协议，过去没有，今后也不可能有。我们不可能跟中共有什么军事同盟、军事结盟。所以言下之意就告诉美国，你要干中共你就干，我们跟他们没什么关系，我们只会隔山观虎斗。这就是俄罗斯现在的态度。可以讲，中共你认人家100年的俄爹啊！从中国共产党上个世纪20年代1921年建党时候，就是靠俄国人用卢布堆出来的这个所谓共产党。中国共产党认人家100年的俄爹，人家现在不认你这个傻儿子，因为你这个傻儿子不仅傻，动不动还会吹牛逼啊！所以人家俄国人看不上你这个儿子，人家不要你啊！中共这么多年来，他拉拢俄国，他对俄国一向讨好，但是从来就没成功过。也就是他需要人家俄国支持他的时候，俄国并不支持他。每当他碰到重大问题的时候，俄国一定在后面捅刀子的，这是历史的无数事实已经组成了。但是中共表面呢还要孝敬他俄爹。中共在老百姓里面散布的最大的情绪是什么？其实俄罗斯和前苏联对中共伤害的最深，但是他们把俄罗斯、把前苏联呢当做他们的爹，当做他们最好的朋友来告诉老百姓，俄国人是他们的好朋友。俄国人占领中国的土地最多，杀中国人最多，他们说俄国人是好朋友。美国这100多年来在历史上所有的这个重大事件中，美国都在支持着中国，无私的给中国大量的援助，帮中国培养了大量的人才。可以这样讲，美国是真正的帮助中国的，但是他们每天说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美帝国主义是中国人民的头号敌人。所以美国人今年就来实现你共产党这个心愿，就打算亡你一次。到这时候呢，你就别叫到你什么不死了，你要死也得死，你不死也得死。
因为美国已经完全看穿中共它现在对全球的渗透、对全球包围的它这个态势。中共呢，这40年来，尤其是跟美国建交这么40年来，它不断的渗透美国，尤其是拉拢全球所有的国际组织，包括俄罗斯，包括欧洲。中共呢，它对全球呢大方位的这个渗透的这个同时，随着这2年 GDP 的提高，中共呢可以讲国力增强了，手上有了银子了，习近平呢也就到处送，到处拉拢全球的那些小国家，尤其是非洲的国家。所以说，联合国已经被中共渗透到什么？现在根本不叫联合国，叫做中国联合非洲国。因此呢，整个联合国现在已经完全变味了。美国呢，现在主动退出世卫组织，退出世卫组织实际上是美国要试水，试试这个水温，就是我退出世卫组织以后，其他民主发达国家他们是怎么看？因为美国最终的计划就是在前2年已经退出联合国的人权组织，今年呢又退出了联合国的这个世卫组织。很快呢，美国呢在川普总统就任第2个任期以后，我觉得美国会退出联合国，也就是关闭掉联合国大厦，组建了新的民主国家的联盟。这个新的这个民主国家联盟就是新国联，它设办公地址呢就可以设在原来的联合国大厦里面。美国的盟友和全球所有民选政府的国家呢都可以加入，就等于原来的国联嘛。那么原来联合国里面的常任理事国依旧可以成为常任理事国。甚至可以适当的增加一些，类似于日本印度澳大利亚这种国家呢，也可以成为常任理事国。总之，你是美国的盟国，你才有机会担任常任理事国，而且完全有可能恢复中华民国的联合席位，也就是把中华民国肯定是拉进新的这个国联里面。至于中华民国是不是能够恢复常任理事国，我觉得也是在情理之中的。所以说，中共呢肯定是被踢出的。中共这一脚被踢出，就一脚回到解放前，这一脚就回到70多年前中共在延安省那个状态。中共它只配回到延安窑洞里面继续去烧鸦片。这就是美国未来的这个国际态势、国际组织，美国是怎么安排？美国现在在目前已经全方位的对中共实施的一步一步的战略打击。关掉休斯顿总领事馆，实际上是外交上面的一种表态。同时，美国抓捕了大量渗透到美国的中共的军方人员。根据昨天《纽约邮报》的报道，美国下令关闭休斯顿总领事馆，它主要的原因就是休斯顿总领事馆它是一个间谍中心。而根据本周的一份报告，旧金山和纽约的领事馆同样是中国在美国从事间谍的更主要的这个中心和据点。因此，旧金山和纽约总领事馆他们被关闭的可能性已经非常非常大。到了这个时候呢，旧金山总领事馆它是比较慌的。旧金山总领事馆最近他就对所有在他这个领区管理范围内的留学人员，因为旧金山总领事馆他对这个领区里面管理的这些中国渗透的这些科技间谍最多高校最多，什么斯坦福加州大学这一系列的学校里面集中着大量的中国外派的所谓的学者、专家和访问学者。而且呢，整个硅谷有大量的科技从业者，这些人很多人有的是留学生，有的是在美国已经在美国的这些科技公司里面打工，等待着抽签拿身份的这些人，很多人都是中共派出的，或者是很多都是小粉红主动投靠大使馆的。现在呢，旧金山总领事馆呢对这些人呢就专门给他们发了通知，就告诉他们，你们自己评估，你们在进入美国的时候，以及在美国填写的各种表格、各种报告、申请签证和申请身份的各种文件的时候，你们有没有说过假话？签证文件有没有造假？如果有，就赶紧要撤。有侥幸心理的，你留下来只会等着 FBI 把你抓住，然后送进监狱。那么，如果你认为你完全是正确的，你从来没说过一次假话，你所有的东西经得起考验的，那你就待在美国。你有本事，就是 FBI 找到你以后，然后不拿出你的证据，让你继续留在美国。没把握的人，你就赶紧跑。这是旧金山总领事馆对所有他的领区范围内的所有中国来的学者、学生、专家们告诉他们的紧急通知。所以说，这些人机票订不到现在这个飞机航班不够因此中国民航要求增开航班，美国现在是予以拒绝的。目前来讲就叫一票难求，因为要逃不逃被美国 FBI 抓住，全部是牢里面签证欺诈就是10年美国是完全跟你动真格的。华盛顿邮报7月28号报道，一个美国国务院的高级官员就说，关闭休斯顿总领事馆，他这个决策最主要什么？除了证明中国他这个间谍中心在休斯顿总领事馆之外，最重要什么？是要减轻联邦调查局，也就是 FBI 他们办案的这个负担。因为呢，中国间谍太多了，只有关掉这个间谍指挥中心呢，才可以减少呢新的间谍案的增加。那么目前来讲 ，FBI 他们办理中国间谍案，他这个工作量太大。按照他们 FBI， 也就是联邦调查局局长克里斯托弗·雷，他解释就是每10个小时就要办理一起跟
跟中国间谍有关的案件。那么你想想看 ，FBI 有多少办案力量？中国源源不断的这个间谍的加入，那 FBI 就天天为你中国忙，来不及啊！所以一定要捣毁你的指挥中心，捣毁你的老窝，把休斯顿指挥中心关掉，实际上就是把美国南部的这个间谍中心把它一举捣毁了。也就是新的间谍它就会减少，而老的间谍案抓紧时间办。因此，旧金山总领事馆和纽约总领事馆，他们什么时候被关闭或哪一个被关闭，这都是完全有可能的。目前来讲 ，FBI 也就是联邦调查局已经派出了2000多个特工，在全美一起抓捕审理中国的间谍案，包括今天在美国白宫，也就是美国财政部长卢姆钦，当时川普总统也在场，他就明确表示，关于抖音它能不能抖起来，抖音是否禁止，在本周就会做出决定。TikTok is under CFIUS review, and we'll be making a recommendation to the president on it this week. So we have lots of alternatives. 就是美国决心要禁掉中国这个抖音这一类的东西，因为抖音它不仅仅是干扰美国大选，也是是间谍使用的一个工具，它是给美国年轻人洗脑的一个工具嘛。所以说，美国下决心要关掉像抖音和微信这一类的中国的社交软件对美国的这个社会机体的侵害。美国国务院的官员已经透露，美国政府已经要求中共在8月1号之前要把中共驻美国外交官的人数降至和美国驻中国的外交官人数相等。因为美国在中国的外交官的总人数大致在200个人左右，而中共呢，光驻华盛顿大使馆就有245名外交官，也就是中国驻华盛顿大使馆一个大使馆，它的外交官的人数245名，已经超过了全美国驻中国各大领事馆所有的外交官的人数。而且中共驻美国，它除了华盛顿大使馆之外，它还有好多总领事馆呢，纽约啊、旧金山啊、洛杉矶啊、芝加哥啊，这4个总领事馆还有多少外交官呢？所以美国首先要求中美之间外交官它人员数量上要对等，因此他们要求8月份就必须达到这个标准，多余的你必须要回国，你不回国，美国发逐客令。这就是很简单嘛，美国撤掉几个中国的总领事馆，马上这些领事馆就必须回国了嘛。首先是要求数量上相等，其次就是要求美国外交官在中国要享受中国外交官他们在美国享受的对等待遇。为什么会提出这么荒唐的要求啊？难道说外交官他们之间不对等吗？我告诉你的，美国的外交官住在中国，从来就没有过跟中国驻美国的外交官他们享受的外交礼遇是一样的，历来都是不对等的。这主要就是老布什种下的恶果，因为老布什是美国派驻中国的第一批的外交官，他70年代就到北京了，那时候中美之间没建交，在北京是办事处时候，他就是办事处主任，可以讲作为美国外交官，他在北京是处处受到中共的刁难的。但是他表示接受，他说是专制国家嘛，我们就要适应专制的制度嘛。所以你看老布什作为一个民主国家，而且后来是当到民主国家总统的人，他居然要适应专制制度，也就是老布什要送到中国做奴隶，他也会心甘情愿的。因此可以讲，美国的自由价值观、美国的信仰都是给老布什这样的人给破坏掉的。所以你一点都不要怀疑老布什在8964时候他可以跟邓小平勾兑，因为他愿意适应中共的专制制度嘛，他认为在中共杀人就是合理的嘛。这就是西方社会为什么政治领袖有那么多人能被中共演变，他们会自动靠拢，他们会自我审查，他们会自动适应专制制度的。王毅他为什么动不动就说美国污蔑中国人民和执政党的关系？王毅高叫着说美国个别政客，他主要是指的蓬佩奥了，说蓬佩奥污蔑中国人民和执政党的关系，是美国在污蔑吗？你中共真的叫不要脸！啥叫执政党？对于执政党来讲，如果你是执政党，那至少有一个在野党嘛。一个没有在野党的永远执政的一党专制党叫执政党吗？这叫一党独裁，叫专制统治，叫法西斯，叫纳粹。是美国污蔑你们，还是你们污蔑美国？司马南是你们中共豢养的一条走狗吧？司马南就专门发一个视频，说是刚刚得到白宫证实，说特朗普总统现在已经患上新冠肺炎，新冠肺炎检测已经是阳性。司马南还重复一遍，再讲一遍，说是川普总统已经检测阳性。突发新闻，刚刚得到的消息，特朗普先生新冠肺炎病毒检测阳性。重复一遍，刚刚得到的消息，几分钟之前，白宫医疗团队证实特朗普先生检测新冠病毒阳性。他们就天天盼着川普染上，天天盼着川普恨不得染上得病然后死掉才好。这就是中共豢养的像司马南、胡锡进这样的走狗。因此真正污蔑美国的是中共，美国要把你中国
国共产党和中国人民区分开来，这是很明确的。因为中国人民实际上是被你中国共产党绑架的，是你共产党绑架了14亿人民，打着14亿人民的旗号，把14亿人民作为你们的砝码，然后去叫嚣自由世界。中共的国安法实施到昨天，他们开始抓人了。嗱，咁就得，sorry 啊，好。想問知唔知帶去邊間警署啊？咁喺現時警方都冇提及過任何嘢啦，冇作出任何指控，都係嗱，咁就聽到阿媽咪坐後邊。現場係咁啊，可能要帶衞生圈，小心啊！抓了4个学生，有一个只有年仅16岁的学生，他们是香港什么动员学生会的过去的这个成员。港府现在不但是抓人，而且又宣布延迟立法会的选举，对目前已经选举的12位民主派的候选人的资格，他们给予取消。共产党他这种做法已经是公然的去破坏香港的法治，而且你看他们按照国安法抓捕的这几个学生是一律不予以保释的，在48小时之内可以开庭，开庭审理的法官是由港首指定的，港首指定法官，这就已经完全破坏了香港的法治。香港的独立法治什么时候规定政府的官员可以指定法官呢？司法是独立的哇，法官审理案件只有他们司法体系里面他们自己来安排，什么时候可以你行政机关、你行政政府的官员来指定法官呢？但是国安法就是公然破坏香港的法治。现在被抓捕的这几个年轻的学生，他们年纪都很小，目前呢是国安法抓捕的第一批人。这批人审判以后判多少年，是不是送到大陆审判，是不是送到大陆服刑，现在都还是未知数。这也就是说，香港的法治已经完全被破坏了，也就是中共大陆的国安的官员公然在香港已经开始抓人了。他们先拿几个年轻的学生开刀，因为他们认为这几个学生影响力不大，把这几个学生呢把他杀一儆百以后呢，然后呢他们开始呢对那些知名的民主人士就要下手了。中共100%会以国安法的名义去抓捕那些曾经在反送中运动起到领导作用的很多的民主派和民主人物，这是100%的。那么也就是说，香港的一国两制，它的破坏从现在开始起，大家已经看到它完全已经产生成果了。现在就是靠美国团结所有的盟国，团结所有这种爱好和平正义的国家，然后对中共进行狠狠打击。我最近的节目里面呢，多次谈到了呢川普总统的连任，谈到了川普总统怎么去领导他的内阁。如果川普总统在连任之后，在第2个任期能够铲除中共，不知道呢这个呢打中了谁？现在呢有很多人呢对我呢很记恨，在我的节目底下都留言，说是我呢拿了共和党的钱，说是我跟川普家族有勾兑。我听了这个话以后，我笑死了。我不知道共和党什么时候看中我了，共和党还给我点经费，川普家族还跟我有勾兑，我搭得上川普家族吗？共和党会看得上我吴建民吗？我不要他们给我经费啊，我可以免费为川普家族拉票啊，我可以免费为共和党高呼啊。只要你共和党和川普总统，你们哪一个人在任何一个正式场合，在演讲的场合也好，在你们自己公布的各种文件也好，在你们对媒体上发言也好，你们抬举一下，说是我们跟建民论推墙有关系，我们通过建民论推墙来给我们进行拉票。只要你们提到我建民论推墙，只要你们给我把我建民论推墙能抬高一步，你们共和党也好，川普家族也好，我求之不得，不要给钱啊，我不用钱，我免费都愿意干，有这个可能吗？共和党能看得上我吗？川普家族能看得上我吗？所以对那些污蔑诽谤我的人啊，我呢就劝你们呢死了这条心。最近呢对我的邮件组呢攻击非常密集，也就是大家知道我呢在网上公布一个我的字幕组的联系的邮箱，而这个邮箱最近来了大量的5毛，他们在这个邮箱里面发布了大量的邮件，有的人在邮件里面都是谩骂，粗鄙不堪，可以讲这些无耻的人。他们攻击这个邮箱目的什么呢？不就是来攻击我们字幕组吗？我可以讲，所有的邮件，这些5毛邮件，我们一律是拉黑删除。当然，也有一部分人，他们认为是好心向我献计献言，放到这个邮箱里面。我拜托这些朋友，请你们不要往这个邮箱里面发邮件。这个邮箱只接受字幕组报名，跟字幕组报名无关的，我多次讲过，非诚勿扰。你们往里面发的邮件，我们不会看，也没有任何人会转给我。
你只会增加我们字幕组人员的工作负担。你的那些锦囊妙计，请你献给可以献的人。我建明不需要你给我提供什么锦囊妙计，我没有这个心情，也没有这个时间来看你的所谓锦囊妙计，请你不要给我们增加工作负担。这个邮箱我们拒绝接受任何给我们发到跟字幕组报名无关的邮件。感谢大家的理解，因为呢，我们每个人时间精力都有限，我不可能把我的时间精力都浪费在这些乱七八糟的邮件，我根本就搞不明白对方是谁。你给我写的这些邮件，你究竟要达到什么目的？更何况有大量的我充斥着谩骂、充斥着搅局的这些邮件，我有这个时间和精力来处理这些垃圾邮件吗？请大家理解，这个字幕组的邮箱只接受那些愿意做志愿者来报名人来登记，其他人任何邮件，请你们不要再发到这个邮箱里面去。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